这是我用土豆做的蘑菇，比肉肉还好吃。切好的土豆放入蒸锅，水开蒸10分钟取出，用擀面杖捣成泥，一勺盐，一大勺淀粉，揉成光滑的面团，搓成小圆球，用瓶子压出蘑菇形状。上锅再蒸5分钟，蒜末、小米椒、生抽、蚝油炒出香味，加入半碗清水，下土豆，白糖提鲜，大火收汁出锅。你学会了吗？